家好，我是大梅，今天来干哈了？啊，往里走吧，啥也不说了。你看大娘的收获，我的妈呀！走吧，一天4、50块钱，真不简单哦。从海里扛出来，是吧？是战士，是战士。一天40、50块钱。走了，那边是那个养殖的，然后养殖那边是不能进去的。我们就在岸边。走走，来，走吧。看到大娘的白壳，我也看到这个小白壳了。哇！这2个大，这个感觉哦，这个闭起来这也是好的。1个、2个，好肥哦，哦还滋水呢。哇塞，这大肉一定要把它洗干净，然后用手去搓它。哇，好嗨哦，好嗨！这一个是从这边爬到这边，这死没下去，这咋回事？好大哦！哇，我来了！哇，这水好咸呢。这是不是白蛤？1个白蛤，2个、3个、4个、5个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，我的天哪，13个白蛤，完美！这还有1个14，哇！你看这个肉还在动呢，哇！它这个，你看这个触角，哇塞！它为什么是这样抱着壳去爬行的？啥也不说，拿起来了啊！哇塞，好滑哟！哇，太爽滑了，这个好嫩呢，这个。Come on， 来了，洗白白。哇，好疼啊，好疼！但是这边还有好多白蛤，你看，1个、2个、3个、4、5。哇塞，你这个大头，这个还在呼吸，哇，来吧 ，baby， 哇，这头好大哦，哇 ，come on baby， 哇，主播，这个也是小短腿，come on， 哎呦，刺翻了这个，旁边还有个海豆芽，进去，这个是咋回事？直接牺牲了，没反应了。这个不行了，这个身体都硬，你看，墨汁都出来了。但是它这个没臭就可以吃。还有个白蛤呢。哎，看它能不能发现我，轻轻拽出来。丝毫没有察觉这个。这个张口，哇塞，这个是母的扇贝。哎呦，闭起来了。哎呦喂！这个又闭起来了，这还有个大扇贝，好大！哇，这个是公的小扇贝，尝试一下手欠。哎呦我去，好痒，一点都不疼，快丢去！完了，这拿不下来怎么办？怎么越夹越紧了？我去，我靠！我的妈呀！我的天，太狠了，下手怎么这么狠呢？这个。Come on baby， 扇贝老铁！哎呀，这个是小粉的。还有一个。哇，这个嘴巴也是张着，你看。据说这个真的是它的眼睛，扇贝有3000多只眼睛呢。哇，好吓人啊！这边有个海葵，你看这个海葵的触角在吃这个白蛤的肉啊！你看，在这。海葵的话，它也是喜欢吃这种贝类的东西啊。Come on baby， 挑衅一下，哇！瞬间小的，但是太小不要你了，放你回去。一大一小，小的就不要，小的不要啊，只要大。1个、2个，哎呦嘞，这个好，这个漂亮，这个放在我们家鱼缸里，我们家鱼缸可多贝壳了。哇塞，小宝贝儿，我来了。今天我给大家做一个啤酒龙虾尾，打点小葱，把虾尾清洗一下，变黄是因为它这个里面头部这个黄给冲了，都是黄色。我们给龙虾尾洗个热水澡，哇，下锅放点葱段啊，加点料酒，大火给它煮开，水开捞出，哇塞！
洋葱给它切块，切点姜片备用。香菜切断。把配料放入锅中煸香，把底料捞出啊，放入火锅底料，一勺黄豆酱，一勺郫县红油，给它煸香。来上一杯青岛啤酒。自家蒜蓉酱，加1勺盐，2勺糖，加入少许白胡椒粉，盖上盖子，焖5分钟。这卖相挺好，卖相打100分，味道不知道能打多少分，尝一个。哇塞！可以。这个要再辣一点点就可以了，但这个已经很入味了。喝点啤酒，哇塞，龙虾尾配啤酒，完美绝配。老规矩啊，每天开开心心走一个。哎呀妈！哎呀妈，太爽了！看一下这个肉质啊，一拽即出，肉质非常 Q 弹，哇，好 Q 弹呐！放在嘴里，哇塞，好好吃！这个要是川的在家的话，一会儿5分钟全部清盘。一时停不下来，剩下留给川子吧。毕竟在一起10年了，这个是他的最爱啊。然后今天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大家收到龙虾尾可以尝试一下这个做法，特别好吃。喜欢大美的记得给我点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，拜拜。